快点啊！这里需要医生。中弹。不！拜托，拜托，你不能就这样死在我面前啊！亲爱的，我想，我们终究是不能在一起了。不，亲爱的，你一定可以离开这里，和我在一起的。我已经撑不下去了。肺部中弹，告诉我太太，我已经没办法。我快死了。亲爱的，不，亲爱的，你一定可以离开这里，和我在一起的。你要亲口告诉他你的决心，而且他人就站在那边，并不远。我跟他已经决裂了。就在他用枪射中我之后。你确定吗？好吧，那我去跟他说。女士，我想我们应该谈谈。你竟然拿枪射你丈夫，他已经快死了。你去跟他说，也许等他死完以后，就可以和你远走高飞。我已经受够你们了。哦，好吧，那我去跟他说。亲爱的，你醒醒，快听我说。亲爱的，你太太说，等你死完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在一起了。你去跟他说。我真高兴死后可以摆脱那个小杂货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女士，她说你去跟他说，如果等我工作回来他没死，我就再杀他一次。好吧，请等一下。亲爱的，她说你去跟他说。他是个贱人。好吧，她说你去告诉他，要是他还躺在那边不死，我就……这都是你的错。你不应该背着我跟别人乱来。是你硬要跟我在一起的。开什么玩笑？当初你跟我结婚还敢欺骗我，一条狗命相刚好而已。